原标题：新中国公认第一神童，曾众星捧月，现在十分落魄。出家为僧在中国历史上有很多风云人物，其实在我们古代的时候就有很多被称为神童的历史人物。甘罗十二岁为相，其才思敏捷无人能及。要说这秦国也并非无人，但却折服在甘罗的辩才之下。十二岁的甘罗身子未长足就出使赵国，赵王惊讶坏了，说：秦王这是跟我开玩笑吗？秦国年长者居多，为何派了小童前来？甘罗说：秦王因才委任，年长者委任以大事，年幼者委任以小事，这等小事于是就派我来了。赵王竟无言以对。后来他唇枪舌战，力挫群儒，赵王以百金相赠，还给了五座城池，甘罗载誉而归，十分风光。甘罗就是古代的神童，不过这孩子十几岁就被斩杀了，这也是历史的遗憾。不过人们都说神童没死，而是成仙而去，因为这么美好的东西原本不是人间可以拥有的。古代神童还有一个方仲永，只误作诗立就，十分有才，不过他长大后就不行了，变得平庸了。如果神童不死，长大后他的神通反而死了，这可能是上天用来平衡人世的方法。因为上天不能让这种比一般人聪明若干倍的天才始终存留人间，所以去掉他的天才也是保全他性命的一个办法。中国三十年前也出现过一个神童，是新中国成立以来第一个神童，他叫宁伯，十三岁进入中科大少年班。在当时的中国，这件事情引起爆炸性的效果，反响热烈，大家都很关注这个神童。上世纪七十年代，中国一个诺贝尔物理奖获得者李政道给中科院领导写信，说我们中国长期疲弱，就是因为教育事业落后，对青少年培养不足。如果中国要强大，就要恢复科技教育事业，首先要抓好青少年的教育，要在大学办少年班，这些孩子将来作为升本校读书的预备役，既能为学校带来荣誉，又能为国家培养输送人才，尤其是要为科技岗位输送人才，科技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一个国家科技发达，这个国家很快就会富裕强盛。他的信引起中科院的热烈讨论，马上开了少年班，然后其他大学也开设了少年班，宁伯就出场了。作为第一个少年天才，也是少年班迫不及待要吸纳的人才。那么宁伯是怎么进入中科院少年班的呢？宁伯父亲的好友是江西一所大学的教师，他写信给中科院的领导，举荐了正在赣州读高中的宁伯，因为他成绩十分优异，人又很聪明。经过考察后，领导批示，如情况属实，破格收入大学学习。这封信改变了他的命运，也给他带来不幸，因为从此他必须保护好神童的头衔，不能跌落神坛，否则会死得很惨。宁伯在众星捧月中过了一段时间令人目眩神迷的生活，而他心里的恐惧也是无处诉说的。他觉得自己未来已经被安排好了，他没有选择，尤其是他被安排学当时最热门的领域物理学，而他根本不喜欢物理。用宁伯自己话来说，自己是那个时代需要的产物。宁伯说他本来不喜欢物理，也向老师申请去南京大学学习天文学，结果被拒绝了。他从中科院毕业后才19岁，以最年轻的讲师留学任教，此时他非常痛苦。后来宁伯结婚了，婚姻并不幸福，此时的他早已痛苦不堪。后来电视台让他做节目，那是央视的一个节目，让宁伯谈一下神童教育，意向淡定的他情绪激动，猛烈抨击，让人们惊呆了。没想到宁伯内心有这么多负能量，思想这么极端，
后来宁波干脆抛弃妻子来到五台山出家，当时引起轰动，他被中科大找了回去。第二年他再次出家，这次终于如愿了。宁波现在是江西佛学院的老师，他讲课语速快，记忆力惊人，还原了当年天才的模样。出家后他真的做了自己，也真的像一个少年天才。他授课不看课本，也能侃侃而谈，这么看他倒颇有几分当年的风采。一个善于忘记的民族，注定是没有前途的。请关注公众号静说历史，静说历史与您一起记录中华民族的繁荣与苦难，铭记每一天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